好，同学，那我们现在要做资料分析的图片的话，哦，或者是案例，先安装 Anaconda， 装完之后呢，开启 JEU 这个东西，哦，那你打开之后呢，第三个动作找到 New， 找到 New 之后呢，再选 Python 就可以了。三，第四个动作，我们要在第一行呢汇入这一句话，哦，这句话就是 import matplotlib。接下来呢，就是假设啦，哦，你要记录你自己的，譬如说你去念大学了，那你要去记录你每个月花多少钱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是先设定哦，月份是一月的话哦，我们都要打这个引号。一月的话是缩写是这样嘛，二月是 February 嘛，三月是 March。好，那我现在四月了嘛，要记录一月到三月的花费。好，接着呢，我们花费的钱叫 money 嘛，好，假设呢，譬如说你一月呢花了8000，那二月可能日期比较少，花了5000，三月花比较多哈，譬如说买了一些书，花了13000。这个时候我们已经记录下来了。接着怎么把图画出来呢？非常简单哦，就是因为你的画图整个程式已经被叫做 PLT 了，所以我们只需要打 PLT 就好了。PLT 这个字呢，就是画图的代名词哦，同时打 PLT 点 PLOT 后面这个字哦，就真的是画图的英文哦 ，plot 是画图的英文。然后你画的图呢，里面有两个成员，一个是月份，一个是钱，所以 money 跟钱写进去 ，month 还有 money。这样就好吗？就真的这样子而已啊，没有很复杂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一下他有没有帮我们画出来哦。这样 ，January、February、March， 然后8000、5000、13000，没错。那为什么要跳出这个呢？这个等一下解释哦。这个是他画图的一个认证的一个码，那等一下可以把它关掉。好，那现在呢，请同学呢就打这四行，靠这四行来画出第一个图。如果你觉得画面太大 ，Ctrl 键可以缩小。好，那现在画面还给同学，我第一段先暂时录到这里。好，同学，那我们在画图的时候，希望哦不要有这一行讯息跑出来，那你只要补一句话就好，叫做 PLT 点 show， 就是一般在打那个 show 哦，这代表说呢，我纯粹显示图面，我不去显示呢那个文字。好，那这个好了之后，接下来呢，这个图有个瑕疵哦，就是它没有主题。你要至少说这个 title 是什么东西嘛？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是把它打在上面哦 ，plt 点 title， 然后加个引号。那目前呢还不能用中文哦，中文等一下要载入字型才可以，所以目前先打英文哦。譬如说呢，它是我是 bill per month， 每个月的账单呢哦。好，这个时候引号还该打的还是要打。好，这时候再执行第二次看看，同样 bill per month 就出现了。然后我们还希望呢，这里你告诉我这是什么东西哦，因为你写这样好像是月份，可是又没有注解啊。左边呢，这是台币还是美金还是越南盾，你都没有讲嘛，所以这里还是要给一个数字啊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再补一句哦，通常哦都是 plot 把它留后面的，就是说你要画什么你先讲嘛。那我们X 轴的标签叫 label，X label， 不要拼成这样哦，是 label。好，那 X 轴是 month 嘛，哪一月？那我加个大写好了哦，做个区隔。然后 Y 轴的话呢，你要写个新台币，譬如说 PLT 点 Y label， 然后这个是 money 没有错，可是你要说是 NTS 哦 ，New Taiwan Dollars 这样子。好，通常该引号还是要引号，那这样子就比较完整了哦。那我们把一些空格去掉，所以没有很长了哦。就是这是标题，这是水平轴，这是垂直轴。好，那这是画图，这是把那个代码消掉。通常看一下，这个就比较完整一点。我这里有一个主题。然后这里呢是月份，这里有注解是新台币，那这样子就完整一点。我们等一下再来变化哦。好，那请同学第二阶段
看能不能做到这个图呢完整的出现。现在画面还给你，你又记录下来了，画面还给你。好，等我一下，我把录影。好，那接着呢，我们只要输入这句关键字哦，叫做 plt.rcpaims， 这就是它的一个参数。然后参数里面呢，最重要就是字型，叫 font family。记得这里是用中括号刮起来，这是代表它的栏位属性。然后把它栏位属性定成微软正黑体 Microsoft 的绢黑。如果同学不知道这个字怎么拼哦，你可以 Google 一下微软正黑体，就会找到这个字。好，那这样有什么好处呢？我们就可以成功了，在水平轴我们可以把它改成月份，然后垂直轴改成花费。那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可以有一个中文的表格。那像这里的话呢，是每个月的账单，我们也把它写中文好了。比如说写改成每月支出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再按一下执行，那我们这个表格就成功的改成了一个中文版的一个图示跟标题。好，那我们这个操作呢，就先接到这边。